在多个估值过亿的创业项目背后，是互联网商业的道和术，20年的投资管理经验尽在其中。欢迎来到魏哲的商业课堂。本期节目主讲：如何建立城市加盟商体系。收听前请思考三个问题：一、加盟商的数量重要还是加盟商的生死率更重要？二、为什么说餐饮行业下一步的机会是供给侧改革？三、土巴兔靠什么做到大几亿美金的估值？你从100个店到200个店，我个人建议是不是增加加盟商的数量，而是鼓励今天成功的加盟商在当地开第二个、第三个。因为一个城市这么大，一个品牌无论是它的规模效应还是你的规模效应都没有到，所以最简单的应该是你选出你60%-80%里边的最优秀的加盟商，你在政策上、资金上各方面怎么去支持它，在自己的同城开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、第五个。我就建议就是你要去把这批加盟商或者叫核心的加盟商提炼出来，跟他们共同制定3-5年的发展计划。那么他们做到了，你会给他们什么样的支持？我个人认为啊，你那个再去做别的餐饮店，去只是做一块烧烤，还不如把你原来的业务做得更大。因为你的原来业务并没有到天花板啊，远远没有到啊。那么为什么这样呢？你现在一个单店30万-50万，那么你如果只是去切入别的类型的餐饮店，就是你说面馆啊、卖粥的，做一部分的烧烤，只是说它一个产品，几个选择吧，给消费者多一些选择吧。一个店给你带来的业绩是非常有限的，而你去跟这些人的沟通成本和替换成本是很高的。他原来可能自己在做，那突然说要换一个，那么又来了，多快好省。你得比他自己做的多赚多少钱，他才愿意做这个切换。他原来无论是供应商和一些器具啊什么都有了，他确实做的不专业，但人家这么多年没有你，也没有觉得特别痛，说我做不下去了。我经常说叫替换是最难的，那你要证明比他原来好，而这个证明是要有代价的，需要有时间的。所以我的建议更加简单，你先不要做你想做的第二件事儿，因为你第一件事儿我认为远远还没有做好和做透，而现在你马上去分精力做第二件事儿，对你们现在这个规模的体量我个人认为不适合。而你只开100-200这个目标倒反而是低了。我是你的话，我宁可从100变成300，而不是在这个100变成200的同时另外再去做其他的异业合作。异业合作这种合作是最难的，他也没赚到钱，你这边已经有60%-80%加盟商是满意的，那我说再打个对折，30%的加盟商满意吧，30%-40%满意吧，那么他为什么不开第二个？就这个问题你一定要解决掉，因为赚钱他没有理由不开第二个。我先说一下啊，这个你说的这个整个餐饮啊，我们是比较陌生的行业，那我们稍微有些了解。第一呢，我太多把着力点放在需求侧改革。餐饮的下一步的核心是供给侧改革，需求改革是营销啊，这个店面的设计，就是 C 看得到的。什么是供给侧改革呢？我们也看过一些正在做的公司，就非常有意思，他就为90后-95后服务的，移动的一代哦。所以他到每个餐馆把你原来的两个岗位给废了，就是收银和点菜，每个人必须手机点。其实很简单对吧，无论是快餐什么，你每个人扫个码，今天所有菜在里边，你自己点，自己点自己付款好了，一下子啊，点菜和收银没了。这是成本哦，供给侧你把这两个成本拿掉，接着再严格的去帮别人算你的面积怎么利用，菜应该怎么选。你也想做的是供给侧改革，餐饮接下来一个很重要的是供给侧改革叫有共性，前面应该是5花8门的对吧，你们各显神通。所以我第一呢，肯定说有人认认真真愿意做餐饮的供给侧改革很重要。这个改革从他的人员，就是我应该先帮你捡几个人，那你说会不会因为这样有些客户不来呢？有选择服务客户，因为你去服务那些不会手机点菜和必须刷卡的这群人，他们不代表未来啊。所以我们现在看的，我不能说那个名字啊，那个餐厅的改革就很到位。第一，他没有那个前面的那个点菜的，他俩餐厅我们看过2家都在做一样的事，很有意思。
一个是像你们快餐，你们以前一样，前面有个台子，要点的，啊，点了以后要付钱，没了，这个台子没了，点完以后，自己点，付钱，微信、支付宝付掉，没了，然后呢，号码咚，手机给你嘟嘟的一声，去领吧，自己到那去拿号，你不要报一个号，就你们以前发个条，现在不用了，手机上哒给你一个，就你进来不扫二维码就不能吃饭，说的不好听，但大家现在也习惯了。那大不了不好吃，我以后把它删了呗。但你想，他这个获客，他做到了几件事，对你后面的有多重要？第一，这个餐厅几乎100%是会员，至少100%得加他的公众号，没有就不是你的客户。二，省了人，你的所有的饮食记录对人我全部记录好了，这个太精准了。你还是餐饮界最懂互联网的，对吧？你是互联网中最懂餐饮的，餐饮界最懂互联网的，你就明白这个有多大价值。成本低了，确实有客户不来了，没关系。我就服我最优秀的客户，这些客户是我最优秀的客户，精准吧？以后我要推送东西准了吧？餐厥的设计，他把它定位叫三分之一堂吃，三分之一外卖，三分之一自带。那么他如何把这个面积利用好？再一个呢？接下来就想，餐厥还有一个很痛苦的，每天就吃饭的时候忙。他们以这个同样的模式，开始推在城市里边的那种餐车，国外都有，英国伦敦、美国纽约那都有，因为它寸土寸金啊。这中国以后一定会的，总比那个拖个三轮车卖炒菜要好。它的核心又回到了供给侧，这些改革以后的使这个东西的成本急剧下降。所以他那天让我吃9块钱的东西，我疯了，9块9，他说你吃不吃？我还有15块9的，我说你真的没忽悠我，这么多东西这么好吃，而且真的从9块9的角度是非常好吃的，就你把这东西降到9块9以后你疯了。他的性价比怎么来的？他说我的毛利还是比较正常的，35左右，也不是特别高。他说我35还跑量，35左右，但能做到35还这么好吃，还过得去啊，至少过得去。他真的是把供给侧的所有原来餐厅的极致都做好了。我刚刚说你做100%电子化，就你要狠，你现在重新再做这件事儿，你就要狠到底。你说我们的餐厅只有一套方案，就是电子化收银，电子化点菜。我也是建议你，你可以减人。那么这个好了，他一旦收银以后，你无论是支付宝、微信，就分账系统就做好了嘛。他每一顿饭可以扣钱，就别问他每个月收了，他每顿饭扣2块钱，每单2块钱，他也不在乎，这样你才是最好的风控。这是我给你第一个建议，就是围绕供给侧改革，利用技术，利用创新，把传统餐饮的模式给颠覆掉。那么肯定不适合你很多传统餐饮的改造，但是你这不是都是那些比较新潮的想自己干的吗？他得接受这个呀，会丢客户吧，一定会丢一些，你丢了10%的客户，可能你的效率提升很厉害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你前面说到，其实不是什么建议了，我们叫大店靠管理，小店靠自己管理，它自我驱动管理最好的。我们叫150平米以下的任何业态都是自己管理的，10个人以内，100到150平米的店，最好的管理都是自我管理。总部叫分享，什么叫分享呢？就是说别的店做得好的，你爱学就学，因为这是你自己承包了也好，你入股了也好，你无论叫什么品牌来干的事儿，就是一个自我驱动、自我管理。不懂，我给你套手册，怎么管？怎么让一个店长自己去加盟也好，别人也不懂怎么设计分成啊什么，你给他一些方案。第三个呢，才是最关键的。其实你应该做的就是叫餐饮行业中的土巴兔，你把土巴兔的模式再去研究一下，它是倒过来的。任何一个装修公司要提供设计稿，接触到甲方，他得先付钱。所以土巴兔什么呢？你作为一个要装修房子的人，你只要提供房子地址，他不能让你忽悠，对吧？比如这个人做餐厅，他连选址都没选好，那你就别接他，不诚意嘛，别人就来，就是竞争对手来看设计方案的，那不行。所以你只要确保他是个真实有诚意的，别人才相信你。好了，设计师有点像投标费一样，但特别便宜。你像土巴兔6.99，就是我一个设计师装修公司来报价啊，要给土巴兔699，因为你给了我个机会。但是他叫货比三家，他一次选3个，就你不能代表说你是最好的。所以土巴兔的方案是你要把你的房子挂上去，然后有人3个人给你出方案，这3个给你出方案的得给土巴兔钱，他土巴兔呢是根据你的不同房价，因为他很好算嘛，你什么位置他就知道你大概装修多少，然后有些一看他就开1000多，就你得报1999才能投标，投标失败钱就没了，他不管你中不中，因为他最后就像你说的，他会飞单自己签了。所以就给你3个建议，第一，肯定供给侧改革是对的，供给侧改革对的，但改革要彻底，不仅是设计，从整个原来你做过餐饮就知道，那么哪些岗位是互联网时代是不应该设的。我一直说点菜和收银，传统餐厅还有个人点菜，对吧？
但点菜其实它你要搞推荐，那很容易啊 ，APP 里我也能给你推荐啊，发个声音推荐都可以啊，这是什么难？而且我肯定很烦别人推荐，除非我是跟他很熟的这个服务员能推荐给我信，否则我总觉得他卖我东西贵的，我宁愿自己选择。那我进一个餐厅，说菜单干嘛要存在？菜单就应该消灭掉，菜单应该消灭你自己点呗。二付款干嘛要到收银那付？你就在这付了，别吃完付了，你这付完钱我才给你下单，啊，然后呢嘟嘟嘟我给你叫，你自己去拿吧。那么类似这种叫供给侧的高强度改革，改革下的成本一大半让给消费者，你产品这个性价比就更高。那么商品的这种食材啊什么的集采慢慢来，这个不能碰，哎，这个是它五花八门的东西。哦，我顺便说一下，刚刚那个最狠的，它是搞会员制，就是说你还得付会员费，99块钱加入它的这个餐厅或者叫食堂，它一下子发现收了会员费以后粘性特别强。让传统企业互联网化，让互联网公司商务化，直击创业痛点和商业模式，把脉时代大势。本期魏哲的商业课堂到此结束，感谢收听。